你讲这个新生哦，可是这些神仙是很脏的哦，这些神仙是很脏哦。啊，当然咱知影净土是一个清净的世界，吼。啊，但是几乎啦吼，几乎真趣味的一项吼，这新生若要度人吼，伊上爱画的迄个形貌吼，拢是啥？拢是迄种乞食迄种真啊啥？啊，若无就是你较可爱吼，拢是安尼吼。很多故事都是这样，不起眼。吼，画这个乞食迄种，迄是非常多。佮画生农啊，画生农场嘿对，吼，像刘讲师讲，画生农场，哎呀，规身躯臭摸摸安尼。看热气啊。啊，着看本身咱的修持，咱的迄个嘿，吼，修持迄个心，迄个气候是毋是有够？迄个气候是毋是有够？吼，啊，实际上讲是新鲜啦，但是新鲜吼，有打着往往拢是照咱人的即个身躯，拢是照咱人的身躯。会记得咱昨有咧讲吼，咱咧讲即个安那，即个妙光菩萨伊的800个地主内底上细迄个地主，吼，上细迄个地主叫做救命菩萨。啊，即个救命菩萨一直甲伊要来转甲着即个吼释迦牟尼佛吼来成为弥勒菩萨。即个中间，伊所拄着的即个佛祖，有安那1万个佛祖，1万个佛祖。啊，迄个1万个佛祖安那来？实际上，哪像个即个现在东主咧救几枪，63参了。53了。哦，53参吼，53啦吼。现在东主咧救即个53参共款，嘿，实际上每一个拢是咱生命内底的神仙，每一个拢是咱生命内底的菩萨，每一个拢是。吼，啊，所以咱毋好因为即个人是啥物种的身份，伊所做的即个代志，吼，是高贵的代志，吼，啊是讲一般平民百姓的代志，吼，这对咱本身，咱要对待人，咱咧看待人的即个态度，吼，并无影响到咱看伊本身的即个佛性的即个存在会着着，吼，佛性存在会着，吼。啊，尤其是咧度人的即个当下，吼，咱定咧讲吼，如果即个世间所有的人拢是圣人，那安尼咱要去度啥物人？我们要去度谁？无得度嘛，大家拢圣人啊嘛吼。啊，就是因为即个世间内底有足侪种各形各色的人，包括即马王凤仪遮内底要度的。是安那，是鸦片的人，吼，是拍即个魔鬼针的人，拍即个魔鬼针的。啊，这会使讲是伫咧现代的社会内底，会当讲是安那，足阴暗的那一个角落内底，已经足阴暗的角落内底。吼，后来当然拄着即种的，吼，咱毋是刻意讲去找即种的啦，吼，嘿啊，但是讲。伫咱的生活内底，咱家己自己咱的生活内底，咱周遭的人内底，实际上咱正常的生活，咱所拄着的人，比遮的人，比遮食鸦片煮魔鬼的人，比遮的人拢好真济，拢好真济。但是好真济内底，可能咱还佫会看到对方倒位做了无好，倒位安那感觉要甲度足歹度的。倒位伊的即个行为行为习性方面，哇，咱的感觉是安那，是差足济，甚至咱感觉伊是无好的。但是咧，也因为有遮的人，所以才会当互咱来培光培德，吼，王凤仪来对着即个富豪家。来甲讲，水若清连鱼就袂生，水若清连鱼就袂生，吼，实际上是咧讲伊的即个个性内底，安那孤僻，但是伊有迄个服务，伊有迄个成为富豪者的服务，咱
进前大家咧看迄个了凡四训啊，哦，了凡四训，袁了凡，伊嘛是做官嘛，啊，但是靠迄个啥虚云遐，还是云谷大师哦，云谷大师，云国大师即个甲讲安那，伊无惊命，对啦吼，遐做官呢，哦，也袂真善食啦吼，莫讲偌好个啦，但是也袂真善食啦吼。参即个富豪家，伊好个，但是安那无半个囝，两个拢办法拢无囝，两个拢无囝。袁了凡开始改变伊家己，改变伊的人生，改变伊的家己，改变伊的观念，就改变伊的人生。到尾啊，吼，毋但官职搁提升，甚至咧，遐囝离逝世，该生囝，啊，甚至伊家己的寿命都拢延长起来，寿命拢延长起来，啊，所以王凤仪要来度即个富豪家，当然是看出伊生命内底伊的即个缺点是啥物，伊需要补充的是啥物？伊需要补充的是啥物？啊，所以才会带即阵人，但是带即阵人，伊嘛毋是单纯敢若带即阵人来啦，咱讲坦白啊，当然即个一鸦片参注魔灰这咱头早讲过，这是一个生活之中真黑暗的一个角落一鸦片参注魔灰的人因本身会去食鸦片参注魔灰本身原本因的生活也还是不错啦，只要迄个钱通好去买鸦片去注魔灰啦，起码还不错啦。啊，但是一旦食鸦片注魔灰落了后，人是送屁屁。所以这毋免解释这即摆现实拢是安尼嘛，拢是安尼但是伊咧，因为即群人有心要改第一点是因为因有心要改，所以王凤仪才肯带伊，才肯带来甲即个好野人厝。来甲即个好野人的厝，头早讲过啊，是要好野人有迄个培植的机会。另外，互即群人，因为迄个环境内底，互因对因的原本的即个生活的即个步调，生活的迄种正常生活的迄个日子，因的心开始产生转移。若无认真讲啊，咱讲近污则直，错则黑即鸦片。包括注毒的也共款注毒的人奇怪，因较斗阵的迄群，就是拢咧注毒。既然斗阵迄群拢咧注毒的无改机会啦。要改着人，要改着人啦，真正无改机会，要改着人，所以照着即个环境，照着即个现象，来互因本身来产生着即个改变，互相拢是一物。解毒的人看到这个富豪家也是一物件，富豪家看到这群人也是一物件，这拢是一物件水若清，连鱼拢袂生头拄仔咱小美咧讲着这个啥，莲花出淤泥而不染啦出淤泥而不染真正啦佛在世间不离世间道啦真正不离世间道无迄落因为要修持佛法就去甲即个净土的世界来咧修持佛法佛法的修持以树木菩提，对啦，修持佛法毋是即个面相，不是这个面相，毋是即个面向，不是即个面向，一定是在咱本身，咱的生活之中，因为咱的生活之中，就是安那，就是咱本身咱过去，咱的因果，
咱的习性、咱的业力经济所起的做法。即个起源做法，伊会造就咱的啥？即个正报参异报，即个正医疗道。吼，正报是咱现在的即个心，咱现在的心内底有安那有富贵贫贱，有轻影响吼，有劳烦吼，操劳烦恼，有操劳烦恼吼。咱的医报是咱的环境，咱的环境内底有安那？有咱的囝儿媳妇，有咱的另外一半，有咱所住的环境，吼种种方面，拢是咱相对咱的即个医报，拢是咱的医报。遮的正报也好，遮的医报也好，也就是讲咱身躯边遮的人事物也好，毋是参咱无关系啦，歹势，每一个拢参咱有关系，每一个拢参咱有关系，参咱有关系遮的人，当咱去哩。因无去哩，咱去哩，咱敢就会放心，敢就坐稳。无啦，无啦，所以咱之前咧讲，咧讲即个如来佛祖派两个即个祖师来，嘿啊，一个转去，一个无转去。如来佛祖讲，敢若你转来，无带半个转来，搁放去一个，嘿啊，安尼你转来是要创啥？伊就搁落去。共款伫咱的生活内底，咱的囝儿媳妇，咱的后生媳妇，咱身躯边的人，这拢是参咱上直接关系的人，参咱上直接关系的人，毋是咱来找一个啥物所在，清净的净土，来遐就是佛的世界，佛的世界真正的莲花是开在有念之上。所谓的涅槃，毋是真正去到即个无极天顶观，永远拢有来，这叫做涅槃，毋是涅槃。伊的形象非常的济种，真正的无疑涅槃是安那化生千万年，化生千万年。在任何的所在，拢是伊的分身化身，但是咧，并无影响到伊的本性佛性的心智，无影响到伊的本性的佛性的心智。对伊的佛性心智来讲，伊是涅槃，是清净，是在世不两立，是在世不两立，毋是出世不两立，是在世不两立。唯有咱了解到真正神奇的方式，真正涅槃的方式的时阵，咱才有法度在咱的即个居住的即个生活内底，甲即个所在化成净土，化成人间的即个净土，安尼，这才是咱本身有即个肉体，有即个身躯，有即个肉体咱的使命，咱的责任，以上好。好，安尼。